排華嘅情況當然有啦，因為美國自己以中國作為主要敵人啦，所以我自己就認為世界各地唔止中國人、亞裔人都因招嚟殺身之禍噶，仲話哇而家呢個時候去移民喎，咁變咗喺外國生活嘅風險會越嚟越多，所以我奉勸及早。好，欢迎大家收看《思对话》的第二 part， 继续是威威和思老板出现啦。思老板，欢迎你。你好。上一集我们讲了是中美关系，其实这个在都有跟中美关系或者整个政治环境、世界的政治环境有关。最近其实很多不开心的新闻，你见到外国呢都有一些尤其是美国啦，target 是 Asian， 即是亚洲人，因为他不知道你是日本人、韩国人，因为中国人的嘛，即有一些这样的行为啦。我记得是最明显就是三藩市有个阿婆被人打，跟着他打回那个人这样。其实很多地方都有，有些是有啱啱我睇到個新聞就係有槍擊案啦，如果有 Asian 嘅 有死啊咁樣，即係呢個你點睇？即係全球係咪因為呢個疫情引起真係有排華嘅出現？因為我哋都經常會去旅行噶嘛，我哋點樣啦？同埋啲疫苗啊，依家好政治化，即係譬如日本話我唔認你中國大陸嘅疫苗噶，咁我知道你打咗科興啦，即係可能美國又唔認中國疫苗，如果美國又唔認中國疫苗，中國又唔認美國疫苗，咁到頭嚟我哋又互相都旅行唔到噶咯，其實冇乜意義啦，變咗仲係繼續 lock down。我想睇下你嘅見解。我相信咧就而家就未曾去到話日本不用哪个国家的疫苗、或者欧洲不用哪个国家的疫苗，一个国家它的医疗卫生部门它的工作能力有限，它只能够选择一些疫苗给自己国家的人民打，那些是它熟悉的疫苗，咁佢批边啲，梗系批一啲自己检查过用过嗰啲啦。咁佢其他啲未知啫，冇话一定唔用中国嘅疫苗。呢个系你讲啫，日本几时话一定唔用中国疫苗？只不过唔系唔用，佢唔认同。问科兴嘅疫苗，而家系咪你已经认可疫苗？佢未认可咁解啫嘛。咁将来譬如。他發覺哦，原來中國很多人都是中科興疫苗、中國藥疫苗，而呢疫苗實際效益是不錯的，是安全的，他一樣會開藥。我不認為而家人哋是針對你咯，咁等於中國可能未 check 過其他疫苗，你用了我，梗係唔會咁快話，我都不知道那些得唔得，咁所以能夠批的都是自己檢查過自己用緊得的，人哋那些你將來有需要會再睇的。咁你頭先講唔係必然的，只不過呢一刻嘅啫。咁譬如歐盟亦都話邊啲疫苗係歐盟認可的，咁歐盟都容許佢嘅國家接受一些他们国家认为可以接受的疫苗。我自己觉得呢中美那个摩擦啊、斗争啊未曾真的可以一刀切，而家就跟中国切断所有关系的。美国原本他的政策就是好像对付苏联那样对付中国咯，就是全面从政治、经济、科技、文化各方面都跟中国切断关系嘛。但是实际上疫情发生后，哇，他有些要买的医疗用品连关税都切埋啦，本来说要加关税的，现在怕死买不到关税都切埋有些东西还买多了。譬如他要限少买，拉尾
又話唔限小米，要限 TikTok， 又褪時唔限 TikTok。特朗普年代都係㗎，即使要打壓華為，哇！佢嗰啲美國公司話冇啊，你打壓咗我生意冇咗好多，我執笠，咁誒對國家都冇好處啊。咁所以佢亦都要分階段進行。咁實際上喺全球化之下，各國都已經係好密切關聯，你中有我，我中有你。而家排華嘅情況當然有啦，因為美國自己以中國作為主要敵人啦。咁普通人唔係理解得咁清晰嘅，既然主要敵人，佢認為國家會支持佢去排華啊嘛。咁我見香港有一啲報紙啊，到而家都仲係講緊咩武漢肺炎中國即係病毒。咁其實連拜登都認為特朗普呢啲咁嘅論述啊，呢啲咁嘅即係去污蔑中國嘅做法，其實係導致即係入邊仇視華人、仇視亞洲人一個重要嘅原因。但是我相信这个不是主流的。当然政府在这样的取态下，或者一些传媒到现在都不肯改变他的讲法，对这些有推波助澜的。我在外国一些朋友最初都觉得无所谓的，咪叫咪叫咯，就有西班牙疫流紧，咁中国肺炎咪中国肺炎咯。但是他發覺實際的效果呢，這樣叫了之後呢，他們在美國所受到的敵視呢是增加了的。因為有一些人不是純粹將他作為一個名字去界定那麼簡單，而是借這個名字去煽動仇視中國的取態嘛。所以我自己就認為奉勸這些這傳媒要及早修改他的做法，因為他這樣的叫法呢是令到很多在世界各地，不止中國人，亞裔人都因招來真的有些人招來殺身之禍的。我見過在地鐵啊，無啦啦被人打啊，走過街啊，被人一腳撐出馬路啊。咁呢啲咁嘅情況，其實嗰啲人都係無辜噶嘛，嗰啲人都係連即係只係因為佢自己嘅膚色啊、樣貌啊，乜都冇做過就俾人哋咁樣去對待。咁好多人仲話哇，而家呢個時候去移民喎，咁變咗將來嗰個喺外國生活嘅風險會越嚟越多，所以我哋唔應該再用呢啲咁嘅名詞去令到亞洲人喺世界各地受到冇必要嘅歧視咯。其實我就諗緊咧，即使我打咗疫苗咧，其實我好想去歐洲玩，個年年幾乎每一兩年都一定去歐洲嘅。我而家都唔敢去，即使佢俾我去，可能我有啲驚嘅。遲啲咧，歐洲。会不会放呢？我相信都会放的，因为我有些朋友做名牌那些代理的，那不是今年才开始的了，过去一段时间中国的消费者是他的主要客路，很多时其他地方不赚钱都剩下做中国客生意那些地方才赚钱。所以我相信他们如果是要这一刻切断关系呢，很多公司很多行业都会受到影响的。我不是说关不关系，我怕去到被人歧视被人打。现在都有，不过以前都有的，不过就会没有去到那么离谱而已，最多眼悄悄吧。讲两句润下你啊，咁而家系有啲人真系出动暴力去对付嘅，咁所以都要小心啲嘅。
啊，即係一個就注意自己嘅行為啦，要有文明啲嘅行為啦，唔好去刺激人哋啦。嗯，好多謝施老闆，多謝曬。